然出现的玉，眼睛都直了。老天呀，这个男人长得也太祸国殃民了吧？为什么同样是一双眼睛、一只鼻子、一张嘴、一双耳，人家的就巧夺天工、勾魂夺魄，而我们的就像造物主随手一画似的，硬。宋墨四人不用问，通过预看南嫣然的眼神，便明了了他们俩的关系。只是去灵南楼住，这不现实吧？南嫣然、灵南楼名誉长老这个马甲和皮皮、卫冕他们大灵南楼传送阵到中州的药王自然是知道的。这会儿听到灵南楼三个字从玉口中说出，药王心中顿时有一种奇异的感觉。紧接着他脑海中白光一闪，一个猜测跃上心头。灵南楼，灵南。药王捻了捻手指，示意宋墨四人：你们去收拾收拾，待会儿去灵南楼住。四人眸色惊异，穆长老还真准备去啊？转念一想，虽相处时间不长，但他们却看得出没把握的事儿穆长老不会做。他既同意，那说明灵南楼是真的可以让他们住的。想通后，四人含笑点头：好的，我们这就去。四人暂时离开以后，皮皮先药王一步开口：灵南楼，这名字不是巧合吧？你也想到了？现在才想到，不值得骄傲吧？是不值得。看着阴阳怪气的药王和皮皮，一旁的南嫣然忍俊不禁：义父啊，皮皮，现在想到也不晚呢。灵南楼名字的由来就是你们想的那样。所以灵玉是灵南楼幕后之主。一点薄业，让义父见笑了。药王嘴角微抽，皮皮笑容危险。一点薄业，哼，这家伙果然诡计多端，难怪能迷了尊主的心。半个时辰以后，南嫣然一行人入住神都灵南楼。考虑到灵南楼的绝对安全性，南嫣然进入空间，询问木婵娟和无涯老人想不想出空间看看。空间虽好，待久了难免会有些无聊。无涯老人的身体已经没有任何问题，修为也在迅速提升，有着近20年失去自由的药人经历。无涯老人对自由的向往，对外界的好奇无疑是很强烈的。最重要的是，无涯老人和木婵娟都想看南嫣然在炼丹师大比上大放光彩，师徒俩选择出空间看看。南嫣然用炼容术给木婵娟和无涯老人换了张脸，再将炼容术复刻进2块玉简，交由他们。如此，待2人学成了炼容术，便可以自己动手换脸。另一边，灵医谷在神都的一处产业西霞阁，叶欢颜已经从叶正堂的口中知晓，仙医亦参加了炼丹师大比之事。此番叶欢颜来神都参加炼丹师大比，一向宠爱这个独女的叶正堂夫妇自然陪同着。叶欢颜既怒又惧，本以为魁首已经是他的囊中之物了，结果现在告诉他半路杀出了一个程咬金，跟他抢头名。叶欢颜紧紧抓住叶正堂的衣袖：父亲，现在该怎么办呀？女儿不想将头名拱手让人。叶正堂此时已经收到了下属蹲丢了仙医的消息，他推测，从仙医躲避他们的举动来看，应该并未接受军舰的招揽，否则军舰定会把人护得死死的，哪还会放他一个人离开？想着，叶正堂安抚地拍了拍叶欢颜的手：欢欢不必担心，军舰为了他的那个孙儿，绝不会让仙医顺利比试下去，他必会有所行动。对啊，我怎么没想到？军师商想借炼丹师大比夺魁扬名九州，军舰定会帮他这个孙儿清理拦路虎。乌梅爱怜地替叶欢颜理了理鬓发：所以欢欢不必忧虑，等着看好戏就是。夫君，对于那位仙医，你打算？能招揽进灵医谷自然是最好，若不成，也要让他吐出他手中的所有丹方。叶欢颜听着夫妻俩的对话，
脸上的笑意逐渐加深。仙医炼丹再厉害又怎么样？灵一谷要他生他便生，要他死他便死。待神尊的计划成功，叶正堂夫妻下台，灵一谷由他叶欢颜当家做主。到那时，手握叶正堂从仙医那儿夺来的丹方的他，才是真正的仙医。原来客栈被此次参加炼丹师大比的中州学院炼丹分院的学子们包下。此行带队之人是炼丹分院院长白崇以及一名导师。即便今日的2轮比试已经结束，空中的天幕却未收起，仍在重复展现炼丹师们在天极广场比试的画面。学子们满脸震撼地看着画面中的清秀少女在超短的时间内结束炼丹，一炉30颗，颗颗结极品。好强啊！他是谁？灵一谷和炼丹师总工会没有这号人物啊，应该来自中州之外吧？此等变态，该抓来咱们炼丹分院。他炼的是什么3品丹药啊？为何我看不出来？学子们不懂就问，眼巴巴地看向自家院长和导师。白崇一袭朴素的灰袍，圆润的脸上生了双极有特色的眯眯眼。白崇这位派出去的人蹲丢了仙意而郁郁，瞥了一眼导师。你为他们解惑，老夫要睡了。话落便回自己屋了。导师显然已经习以为常，院长大人脾气古怪，有时候还很孩子气，没办法，惯着呗。导师正欲开口，一道悦耳的女声响起。导师，如我所猜不错，那位紫衣姑娘在2轮比试中炼的丹药分别是聚气丹和续脉丹吧？学子们纷纷看向出生的少女，眼中流露出喜爱与崇拜。少女和学子们一样，着炼丹分院的统一服饰。她有着一张精致可爱的娃娃脸，水灵灵的眸子又大又闪亮，令人一见便忍不住心生喜爱。这少女正是本届炼丹师大比夺魁热门人选之一，白崇的孙女儿白翩翩。导师朝白翩翩微微颔首。翩翩，你没猜错，的确是聚气丹和续脉丹。导师并不意外白翩翩能猜到，毕竟她是院长的孙女儿。兴许院长拍下聚气丹和续脉丹，日常研究他们的丹方时，被白翩翩瞧见了。导师只猜对了一半。续脉丹，白翩翩的确是在自家祖父白崇那儿见过，聚气丹却不是。有人送过他一颗聚气丹。想到送自己聚气丹的少年，白翩翩唇角勾起一抹甜甜的笑容。学子们炸了。聚气丹、续脉丹，这不是仙医的独门丹药吗？那位姑娘是仙医？不可能。万事皆有可能。可是仙医怎么可能才10几岁？凡事都有例外，勿以一贯的思想来衡量真正的奇才。能和仙医同场竞技，乃人生一大幸事。白翩翩捏紧了小拳头，眼神兴奋。仙医啊，他不曾谋面的偶像终于出现了，谁也别拦着他，他要去拜师。扔下一众风中凌乱的学子，白翩翩迫不及待地回到自己的房间，想将这个好消息分享给心上人。白翩翩面颊微热，想不到他也会做出金屋藏娇的事儿。谁也不知道他的屋子里藏着一个男子，他真的好喜欢好喜欢他呀。进屋后，白翩翩做贼一样小心地将门拴好，旋即如一只灵蝶般扑向窗前那抹挺拔如松的身影，语气充满了欢喜。叶林哥，叶林哥，我见到我的偶像了。窗前的少年转过身，熟练地接住了热情如火的白翩翩，眼里划过一抹无奈。毛毛躁躁的，端庄点。我还能更不端庄。白翩翩狡黠一笑，踮起脚尖，在少年脸上重重地亲了一下。见少年的耳根子瞬间透出一层薄红，白翩翩笑得如偷到了小鱼干的猫。这个克己复礼、严肃震惊的像个老大爷，比他祖父还古板的家伙，要拿下他就该化身撩死人不偿命的小妖精。若不是他软磨硬泡，
甚至以生辰愿望为由，怎能把这个家伙拐过来，瞒着所有人跟他同处一室？白翩翩直勾勾地盯着少年，嗓音绵软：叶灵哥，你不喜欢我这样吗？少年面部轮廓棱角分明，线条硬朗，宛若刀削斧刻而成。他的五官单独拿出来品鉴并不突出，但组合在一起却奇异地构成了一张令人见之难忘的酷帅面容，非常独特有型。如果南嫣然在此，定会认出这少年正是他的太子皇兄南叶灵。南叶灵凝视着白翩翩精致可爱的面容，心知以他的执着，不得到回答不罢休。他轻叹一声，微微摇头：没有。没有不喜欢，那就是喜欢我亲你了。南叶灵扶额，这丫头一定要这么直白吗？白翩翩就喜欢逗自家这个老古板。我都不害羞，你害羞什么呀？叶灵哥，我什么样你都喜欢的，对不对？南叶灵不禁反思起来，是不是他太少表明心意，让他不安了，才会这么问？迎着白翩翩隐含期待的美眸，南叶灵认真道：翩翩，若非心悦之人，又怎能近我的身？白翩翩没想到南叶灵会这么正经地回应他，愣了一下。他挽住南叶灵的手臂，靠在他肩上，甜甜笑道：君心似我心。翩翩，我们这样瞒着所有人住在一间屋里，终归不妥，要不还是跟白院长和大家说一声吧。南叶灵觉得自己也是昏了头，否则怎么会答应白翩翩这一请求？虽说他们只是同处一室，并未同榻而眠，但到底男女有别。白翩翩头摇得像拨浪鼓：别呀，我祖父知道了不会给你好果子吃的。叶灵哥，就这一次，下次我再也不让你这样偷偷摸摸了。南叶灵还想再说什么，白翩翩连忙转移他的注意力：叶灵哥，我见到我的偶像仙一了。仙一在大比第一轮比试上练了你之前送给我的聚气丹，在第二轮比试上练了续脉丹，他好厉害啊，用时短，承担量多，全是极品，关键他才10几岁。沉浸在崇拜偶像中的白翩翩没注意到南叶灵变得古怪起来的面色，听到仙一二字，南叶灵已然顾不上来本来在和白翩翩谈论的话题了，全部心神被白翩翩后面的话给占据。仙一、聚气丹、续脉丹，南叶灵眼前浮现出一名瑰姿艳逸的少女，那少女是她的妩媚南嫣然。南叶灵心中惊喜，别人不知道仙一的身份，她却是知道的，毕竟她亲眼见证了一代仙一的诞生。仙一不是别人，正是她的妩媚南嫣然。南叶灵立刻抬眼望向天幕，找寻着少女的身影。妩媚她也在中州，并且参加了炼丹师大比。当初南叶灵回中州学院与妩媚告别之际，他为她准备了一个丹药包囊，聚气丹自然也在其中。聚气丹能让人修为境界提升一阶，却不是无限制的。灵王境之下的灵修只能服用一次，再服用无效。他本不欲收那5颗聚气丹，妩媚却说他若有信得过的至交好友，可以送给他们。他确实有愿意赠予聚气丹之人，白翩翩便是其中之一。没得到南叶灵的回应，白翩翩后知后觉地发现了他的异样。叶灵哥，你怎么了？南叶灵的目光在天幕上搜寻一圈，没找到记忆里的少女，眉头微皱。翩翩，你说的仙一是哪位？白翩翩抬手一指，就是那位穿艳紫色衣裙的姑娘。明日第3轮比试结束后，我一定要去勾搭她。南叶灵疑惑不已，身形、年纪、所炼丹药都对得上，就是容貌对不上。到底是妩媚易容了，还是有人在冒充妩媚的仙一身份？南叶灵只恨在一次执行学院任务时不慎遗失了传讯师，不然就能直接联系南嫣然了。
传讯时需要相互联系的双方输入灵力气息激活，并不是买来后想单方面联系谁就能联系上。南叶灵有太多的话想问南嫣然，最关心的莫过于父皇南文天的情况。可惜中州学院1年只放1次长假，距他下次放长假还有段时日。南叶灵神色凝肃，待放长假后，我定要回一趟南国。现在当务之急是搞清楚那仙医是真是假。一念定，南叶灵道：偏偏有件事得麻烦你。说什么呢？我们之间还用得上麻烦2字？哎，什么事呀？明日我在炼丹师总工会外等，你想办法帮我与那仙医见上一面。白翩翩一怔，狐疑的上下打量着南叶灵，眼神逐渐危险。这人不仅想见别的姑娘，还想让她牵线搭桥。叶灵哥，你是不是想得太美了？瞧见白翩翩鼓起的腮帮子，钢铁直男南叶灵后知后觉意识到了什么。翩翩，不是你想的那样，我见他是为了确认一件事。白翩翩没绷住笑了，他对南叶灵还不至于就这点信任，并未真的生气，就是有一丢丢吃味罢了。毕竟南叶灵前1秒还不认识仙医，后1秒就想跟人家见面。白翩翩没有问南叶灵见仙医是想确认什么事儿，爽快应下。这可是叶灵哥你第1次请我帮忙，放心吧，我一定竭尽全力把仙医带到你面前。啊，不对，仙医是我的偶像，我本来也是要勾搭仙医的。南叶灵的眸内浮现出点点笑意。谢谢你，翩翩。白翩翩下意识地想强调不许说谢，眼珠子一转，到嘴边的话改为：口头上的谢我不要，你必须来点实际行动。实际行动？南叶灵想了想，将自己的空间戒指递给白翩翩。这里面是我的全部身家。白翩翩无语，他要的不是这样的行动啊喂！翌日，晋级第3轮比试的炼丹师在4时来临前齐聚天际广场。南嫣然明显感觉到落在自己身上的目光较之昨日翻了无数倍，那些目光有崇拜、佩服、好奇、惊讶，种种种种。在众人纠结要不要过去与南嫣然攀谈时，军舰与众长老降临高台。军舰环视一圈，目光在南嫣然身上停顿了几秒，而后宣布：第3轮比试为炼丹师工会提供统一丹炉灵药，灵药为炼制4品丹药安神丹所需药材，年份一致。安神丹对心绪不宁、精神恍惚、失眠、多梦等症状有着奇效。此轮比试皆在同等条件下，最快炼出上品安神丹的100位参赛者为本届炼丹师大比100强。这100人便是9州新生代炼丹师中的精英，可在炼丹师总工会、灵医谷、中州学院炼丹分院这3大9州炼丹师心中的圣地，任选其一加入，获得大力培养，资源倾斜。大比要求报名者不超过100岁，近100岁看似不小，但在炼丹师中，这个年龄的确属于新生代。身为7品炼丹师的军舰已有300多岁。大比第1轮比试以3品丹药为起始，的确是在筛选新生代炼丹师中的精英。经过了昨日的2轮比试，广场上的参与者剩余1000多人，这1000多人将争夺前100强席位。接下来发放丹炉和灵药。军舰话音一落，早已待命的工会侍者们进入广场，将准备好的丹炉和灵药分发给参比者们。军舰的目光和其中一名侍者的目光交汇了一瞬，那侍者微不可察地点了下头，朝南嫣然走去。见南嫣然接过了那侍者送去的丹炉和灵药，军舰悠悠地品了口茶，借着品茶的动作掩去了眼底的得瑟。南嫣然伺机昨日拒绝了军舰的招揽，
乔军舰也不像是大度之人，因而在拿到逝者分发的丹炉和灵药后，仔细检查了几遍。南嫣然可以确定，炼制安神丹的这几样灵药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至于丹炉，也没发现有什么毛病。看不出毛病，不代表没有毛病。南嫣然眸色幽深，倒希望是自己疑心重，想多了。无论如何，想让他出局没那么容易。4时一到，袁长老敲响铜锣，裹挟着凌厉的声音传遍全场。第3轮比试正式开始。炼丹盛宴如火如荼地展开，君石商边提炼着灵药的精华，边极力控制着自己不往南嫣然那边看，免遭怀疑。他暗暗自得，很快那妨碍我夺魁的绊脚石就要被扫出这片比试场地了。君石商不远处的叶欢颜想法亦如此，两人为即将少一个强有力的威胁而精神振奋。南嫣然炼制灵药精华的手段，令军舰与众长老以及其他各地关注大比的人无比惊艳，实在是太完美了，100%提纯，没有一丝浪费和多余，速度还快得要命。其他人还在与第一株灵药奋战的时候，南嫣然便提炼完了所有灵药的精华。军舰眼底划过一抹惋惜，如此天纵奇才，可惜不肯为我所用。那再天才，又有何存在的必要？南嫣然点燃丹火，将灵药精华依次加入丹炉。他对丹火的掌控能力，亦让无数关注他的人赞叹不已。该强强，该弱弱，火候拿捏的分毫不差，简直了！炼丹师们泪目啊！为什么这姑娘的丹火如此听她的话？也太乖了吧！南嫣然的丹炉里的灵药精华，在被他精准掌控火候的丹火的催动下，完美交融，开始有凝丹的趋势。就在这时候，丹炉忽然疯狂震颤起来，阵阵惊呼声在九州各地响起。怎么回事？丹炉震颤成这样，这是要炸炉的节奏啊！怎么会这样？哪里出错了？没有出错的地方吧？过程每一步都很完美啊！笑死人了，竟然要炸炉！就这样的水平，还要传言说他是仙医，可笑！我就说嘛，仙医怎么可能是这么一个小丫头片子？军舰捋了捋胡须，老脸上是一贯的冷肃表情，叫人看不出他在想什么。只有他自己知道，这会儿他的心情有多好。当然，那美妙的炸炉声响起后，他的心情还会更好。南嫣然盯着震颤的丹炉，眉头都没有动一下。这丹炉果然有问题啊！南嫣然勾唇一笑，笑意不达眼底。如果军舰老儿以为凭这个就能将他淘汰，那可就大错特错。砰！巨大的丹炉爆炸声响彻整个广场。军舰以茶杯挡住嘴唇，抬眼望去。这一看，他刚扬起的嘴角猛地一颤。军舰以及所有关注着南嫣然的人齐齐惊住。炸裂的丹炉碎片并未如他们所想的那样四射开来，而是诡异地定格在空中。最惊奇的还是那些灵药精华仍然完好无损，并未随着爆炸的丹炉而毁灭成渣，丹火也未熄灭，凝丹过程依然在进行。再看当事人，从始至终都是处变不惊的模样，眉宇间自然而然散发着强大的自信，仿若一切尽在掌控中。九州各地沸腾了。我天，丹炉炸了，炉里的灵药精华却半点没事，这是怎么做到的？不用丹炉也能炼丹，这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我的姐呀，你还是人吗？好激动啊！这算不算见证历史？当然算呐！第一位不用丹炉也能炼丹的大神于此刻诞生。呵呵，吹得太早了吧？最后凝丹失败就打脸了。就是，我可不信没丹炉也能炼出丹药。这要是能成功，我把头拧下来当球踢。广场上的参比者们也被爆炸声吸引，朝声音传来的方向投去了视线，而后一个个因所看到的画面大受震撼。不过他们再抓心挠肺的好奇，也只能先以自己的比试为重，不能将精力分散。因此众人看了一眼，便强迫自己将视线收回。
君时商和叶欢颜表面上看起来平静，心中却波涛汹涌。为什么都炸炉了，那个女人还能继续炼丹？两人不甘心极了，只有暗暗祈祷此女凝丹失败。叶欢颜眸光晦暗，心中久违地生出了那名为嫉恨的情绪。自穿越到这个世界以后，他的日子别提有多好过，自认没有女子能与他相提并论。可这次他期待已久的炼丹师大比，本该是全场焦点、万众瞩目的他，却生生被另一个女子盖住了光芒。叶欢颜银牙紧咬，心中恨极。不知为何，那号称仙医的女人给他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就像前世处死他的那个女人一样，令他一见便生厌。叶欢颜深吸口气，倘若那仙医凝丹成功，晋级下一轮百强排位之比，那他少不得要出手了。高台上，军舰死死盯着南嫣然以及逐渐成型的丹丸，心下骇然。如果他没猜错，那消除爆炸波、控制炸裂的丹炉碎片，不让他们波及周围及其他人无形的力量，是精神力。此女竟然是极其罕有的精神力修者。长老们齐齐地看向军舰。会长，您可看出仙医是如何做到让灵药精华免受炸炉影响的？军舰闭了闭眼，语气复杂。炸炉前，他便以精神力构建丹炉，将灵药精华转移到精神力丹炉中，形成炉中炉。外部的丹炉炸了，自然影响不到内部的精神力丹炉。啊，仙医还拥有精神力天赋，他的精神力该有多强大，才能消弭炸炉的威力啊？重点是用精神力构建的丹炉，取代实体丹炉炼丹。九州历史上不是没有拥有精神力天赋的炼丹师这么干过，无一例外，都失败了。失败不很正常，实体丹炉的作用岂会被取代？想炼成丹，必须要用实体丹炉。仙医能否凝丹成功，成为古往今来无需实体丹炉亦可成丹的第一人，很快便能有结果了。军舰眸色冷冽，他也没想到发给此女有问题的丹炉亦不能难倒他，那就且看此女在没有实体丹炉的情况下，究竟能否成功凝丹。军舰倒未猜错，南野染的确是以精神力构建的丹炉，取代了工会发放的被动过手脚从而爆炸的丹炉。爆炸的威力虽可怖，在南嫣然庞大的精神力面前不足为惧。南嫣然也是第一次不用实体丹炉炼丹，感觉还有点新奇。无数双眼睛紧盯着那颗悬浮在南嫣然眼前一点点由灵药精华交融凝成的丹丸。南嫣然知道军舰定然盼着他凝丹失败。在丹丸彻底成型的那一刻，他直直地朝军舰望去，不偏不倚地和军舰的目光对上。少女红唇微动，无声地传递给军舰一句话：军会长，让你失望了。军舰读懂了南嫣然的唇语，迎着少女那双能洞悉一切的眼眸，他有些狼狈地别开了视线。反应过来后，军舰不由羞恼，刚才那一瞬间，他心中竟然生出了一丝害怕。军舰面色难看。害怕？我可是堂堂丹尊，地位崇高，去到哪儿不是万众拥戴？一个黄毛丫头而已，有何惧之？军舰忍着气，让侍者把第一个炼出4品安神丹、完成比试的南嫣然请上高台。他不是没想过，以南嫣然炸炉不是用工会发放的统一丹炉炼出的安神丹为由，判定他不合规矩，理应淘汰。但这一念头，军舰在看到被南嫣然控制住的那些爆炸的丹炉碎片时，便打消了。在军舰的计划里，那被他动过手脚的丹炉本该炸的渣都不剩。可事与愿违，丹炉不仅没炸没，还留有全部碎片。军舰相信，他若敢找理由淘汰那林染，对方绝对会要求请人来鉴定那些碎片，查出炸炉原因。到时他在丹炉上动的手脚被查出来，炼丹师工会将会名誉扫地。他绝不允许那种情况发生。
因着这一点，军舰纵使再气闷，这会儿也不敢让南嫣然不痛快了，只得捏着鼻子承认南嫣然第一个通过这轮比试，晋级100强。见军舰没再作妖，老老实实的派人来请自己上台，南嫣然并不意外，只要军舰不傻，就不会在这个时候搞事。既然军舰识相，南嫣然不打算对诈戮一事追根究底，不是他大度，而是在拿到赤阳草之前，他不会与炼丹师公会撕破脸。前100位炼出上品安神丹的参比者将被侍者领上高台，确认身份，登记名册。南嫣然本就因是仙医本尊的传言备受瞩目，现在还不用丹炉，照样的炼出了极品安神丹，成为第1位晋级者，这让所有关注着他的人都疯了。快掐我一下，我不是在做梦吧？真的凝丹成功了！你不是在做梦，凝丹的过程所有人都亲眼见证了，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如此丝滑的炼丹过程，感谢仙医。朋友们，1刻钟，4品丹药从提炼灵药精华到最后凝丹，仙医只用了1刻钟。历届炼丹师大比上就没有炼丹速度这么快的。速度快就算了，品质还都是极品。好想尝尝极品丹药是什么味道的。南嫣然随着侍者上到高台，将自己参加大比的资格凭证白玉牌交给侍者。白玉牌里有着南嫣然报名参加大比时登记的信息，侍者将信息输入到用来登记本届大比第3轮比试100位晋级者的灵册上。搞定后，侍者将白玉牌还给南嫣然。明日南嫣然等100位晋级者来参加最后1轮比试时，出示的白玉牌里的个人信息必须与灵册上的信息一致。南嫣然收起自己的白玉牌，本以为没自己事了，可以走人，结果侍者却告知他，得等这轮比试结束以后才能离开。南嫣然望向底下比试中的选手们，大部分还在小心翼翼提炼灵药精华的阶段，离比试结束不知还要多久。当然，这个比试结束并不是指等所有人的炼丹结果出来，而是当第100个炼出上品安神丹的人出现，比试便结束了。其他人不管是什么情况，都止步于此了，全部淘汰。南嫣然看了一下宋墨、宋蕊，见兄妹俩都很稳，要不了多久就会完事儿，便放心地收回视线，开始闭目冥想，修炼精神力。落在关注南嫣然的眼里，只觉得他是无聊的在打瞌睡。南嫣然不知道，他的师尊和5位师兄正时时收看炼丹师大比，师徒几个别提有多骄傲了，完全是与有荣焉的模样。如果认识师徒几个的人在此，瞧见他们脸上的傻瓜表情，定会大跌眼镜。对于悠闲地坐在高台上的南嫣然，心里最不是滋味的，莫过于君石商和叶欢颜。若非顾及大陆各地的人都能看到此间的情形，两人平静的表情险些要绷不住了。事情终究还是没有往他们所想的方向发展。君石商不敢埋怨军舰，叶欢颜则在心里狠狠地骂了一通军舰祖孙废物。两人压下了心闷焦灼的情绪，不约而同地想着，事已至此，第一个晋级者的名头被那女人抢了，那第2个晋级者必须是我。可惜君石商和叶欢颜的愿望再次落空了。继南嫣然之后，第2个完成比试要求炼出上品安神丹的人是白翩翩。原来客栈，白翩翩的祖父白虫和带队导师看着被侍者领往高台的白翩翩，皆面露欣慰。偏偏这次炼丹的速度快得不可思议啊，刷新了他自己的记录。不错不错。对于导师的夸赞，白虫微微颔首，眼底掠过一丝疑惑。不知为何，他总觉得自家孙女儿是急着炼完丹以后要去做什么，在那个动力之下才超常发挥，以比平时快很多的速度炼完丹。不得不说啊，白虫真像了。白翩翩的确如白虫所想，因为急着想去近距离接触高台上的自家偶像，在这一动力的驱使下，最终以自己有史以来最快的速度炼出了安神丹。在灵册上登记完信息后，
白翩翩握了握小拳头，既紧张又激动地在南嫣然旁边的位置坐下。少女精致可爱的娃娃脸上一片纠结。跟偶像的第一句话要说什么呢？怎么样才能给偶像留下好印象啊？还有，要如何才能把偶像拐去见叶灵哥呀？白翩翩的视线太过灼热，别说南嫣然没睡，便是在熟睡中也能感觉到。南嫣然退出冥想状态，睁开眼睛，侧手看向身旁的少女。少女的娃娃脸映入眼帘，南嫣然眉梢微挑，这姑娘长得很甜呐。瞧着对方那双清澈的大眼睛里的惊喜与激动，南嫣然眸色微动，开口问：你有事吗？白翩翩没想到偶像会主动与她说话，高兴之余连忙点头。有。何事？仙一，我叫白翩翩，除了祖父之外，你是我最崇拜的炼丹师，此番有缘得见仙一本人，幸甚至哉。南嫣然囧了囧，他看得出这位甜妹不是在说客套话，而是真心之言。谢谢。南嫣然想，这妹子说有事儿，应该不止表达下见到她本尊的喜悦之情吧。白翩翩看着南嫣然，搁在腿上的双手相互绞紧，酝酿许久的那句仙一，我想拜你为师，到嘴边时还是因为不好意思临时改口了。仙一，你认识南叶灵吗？南嫣然没想到会在这娃娃脸姑娘口中听到自己那太子皇兄的名字，她不动声色地问道：你跟南叶灵是什么关系？白翩翩甜甜一笑：恋人关系。南嫣然微讶，这姑娘眼里的温柔甜蜜不似作假，完全就是正处于热恋期的女孩子。太子哥哥的女朋友？南嫣然唇角微勾，但考虑到是否只是同名的几率，她还是问了一句：你说的南叶灵多大？何方人士？叶灵哥即将满18岁，云州人。你说的南叶灵我的确认识。你们果然认识。仙一，叶灵哥想见你一面，说是想确认一件事。哼，姑娘啊，你这就把你的叶灵哥卖了，不怕我是坏蛋？他现在在哪儿？南嫣然的仙衣马甲掉了，想来他的皇兄应该是想确认他是不是真的仙衣，他的妩媚。叶灵哥现在就在公会外头等着。好，散场后我随你去见他。仙一，你和叶灵哥是什么关系啊？这个嘛，你很快就会知道了。放心，是绝对不会影响你们恋人关系的关系。我没有多想了。在台上待着无聊，南嫣然难得生出了一点八卦之心。白姑娘，与我说说你和他是如何结缘的吧。记忆里的皇兄是个不解风情、正经持重的老古板，难以想象他是怎么脱单的。白翩翩面颊微红，有些不好意思。我和叶灵哥是在一次执行学院任务时被分派到一起，从而认识的。我对他一见倾心，展开追求。然后他在你的热烈追求下沦陷了。挺好。南嫣然的八卦之心得到了满足。白翩翩亦有许多炼丹方面的问题想要请教南嫣然，因着白翩翩极有可能是未来皇嫂，加上本身对她感官也不错，南嫣然耐心的一一作答。而君石商和叶欢颜因为被白翩翩抢了先，郁闷之余卯足了劲儿想成为第3个完成比试的人，但现实再次让他们失望了。第3、第4位晋级者是宋墨、宋蕊兄妹。兄妹俩在第1轮、第2轮比试时表现就很亮眼，受到了不少人关注。现在直接先君石商、叶欢颜等夺魁热门人选晋级，更是引起了不小的轰动。众人对兄妹俩的来历好奇不已。又过了一会儿，叶欢颜和君石商才相继炼丹完毕，成功晋级。两人的心情差到了极点。那个仙一和白翩翩也就算了，另外那一男一女凭什么排在他们前面？在炼丹师大比举办之前，叶欢颜和君石商满心以为自己会是比试场上最耀眼的人，
想象和现实却发生了巨大的偏差。这种落差感令两人难以接受。随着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到达比试要求的人越来越多。当第100位竞技者出现时，第3轮比试就此结束。除了这100位竞技者，其余人全部淘汰。100位竞技者将于明日角逐前3甲。军舰起身，先恭喜了一番竞技者们，再勉励了一番未能进入100强者，最后宣布明日第4轮，也就是终极比试，于4时初开始，让100位竞技者准时到场参加比试。军舰发言完毕以后，所有人打道回府。南嫣然跟宋墨兄妹打了声招呼以后，与白翩翩一同往公会外走去。即将见到阔别已久的南叶灵，南嫣然心中不禁生出了几分期待。叶欢颜望着南嫣然轻快的背影，目光暗了暗。虽然今日白翩翩和另一对男女都比他先晋级，但不过是炼丹速度比他快了点，并不能说明什么，因为他和他们本质上都炼出了上品安神丹。炼丹速度这个受诸多因素影响，白翩翩和那对男女或许只是运气好，才比他速度快了一点。叶欢颜没把白翩翩、君石商等人放在眼中，真正给他强烈威胁感的人，是不用丹炉也能炼出极品丹药的南嫣然。绝不能让此女出现在明日的比试场上。幸好我提前考虑到了军舰那个废物算计此女失败的情况，事先做了一手准备。叶欢颜对着手中已经被接通的传讯石吐出2个字：行动。迈出炼丹师总工会的大门后，无需寻找，南嫣然一眼便望见了身形挺拔如松竹的自家皇兄。在人山人海中，冷峻的少年依旧是那么打眼。南叶灵也看到了南嫣然，四目相对的那一瞬间，熟悉的感觉涌上心头。南叶灵确定那个少女就是他的五妹南嫣然。五妹，皇兄。南嫣然和南叶灵同时出声，两人都愣了一下，旋即面露笑意。白翩翩一整个惊住了：你们是兄妹？天哪，他没听错吧？他的偶像仙医和他的道侣竟然是兄妹。南嫣然笑睨了一眼白翩翩：是啊，你没听错。翩翩，不是我故意不告诉你的。白姑娘，仙医的身份是我让皇兄替我保密的。不，我没有怪叶灵哥瞒着我的意思，保密这个我很理解了。白翩翩和南叶灵正式在一起后，相互道明了各自的家庭情况，是知道南叶灵有一弟三妹的，只是没想到她的五妹就是大名鼎鼎的仙医。白翩翩想起南叶灵赠送她的那颗聚气丹，原来如此。公会外人多眼杂，我们寻个清静的地方说话吧。好。炼丹师总工会位于神都郊外，周边并无供人暂时歇脚的茶坊酒肆。无论是南嫣然目前住的灵南楼，还是南叶岭和白翩翩住的原来客栈，都在神都中心地带。南嫣然三人索性决定在回城中心的路上边走边聊。回城中心的路有好几条，不愿被打扰的三人选了人最少的那条路。不过南嫣然三人想清静，有人却偏不让他们如愿。两个全身上下裹得密不透风的黑衣人远远地坠在了三人后头。黑衣人向传讯室另一头的人汇报情况：圣女，猎物身旁还有一男一女随行，男的身份不明，女的是中州学院炼丹分院院长白虫的孙女白翩翩。白翩翩，哼，定然是白虫老儿授意他去拉拢那仙医。既然他们要搅和在一起，那就一并收拾了吧。是。南嫣然三人行走在清幽雅静的小道上，道路两旁草木葱茏。南叶灵迫不及待地问道：五妹，自离别之后一切可还好？父皇他……皇兄安心，父皇的灵石早已修复了，如今一切安好。灵石修复了？五妹，你怎么做到的？我还没说是我修复的，皇兄你就确定是我了？除了你，
还能有谁？这世上真有修复灵石的方法吗？方法确实有，我师尊告诉我的。南嫣然缓缓地将方法道出。还灵丹。白翩翩消化着听到的方法，南燕灵心中很不好受。五妹，辛苦你了。为了寻找可以修复灵石的还灵丹所需的灵药及火种，五妹定然吃了很多苦，而她这个当皇兄的却没能帮她分担一星半点的压力。南嫣然不爱听这话，非也，说实话，过程挺顺利的，我不觉得辛苦。南燕灵叹了口气，怎么会不辛苦呢？她取出传讯石。五妹，我之前的传讯石不慎遗失了，所以才很长时间没能联系上你和穆长老，好在现在碰上了你，可以再加上了。南嫣然长睫一颤，穆长老。南叶灵敏锐地感觉到了什么。怎么了，五妹？南嫣然闭了闭眼，拿出传讯石和南叶灵加上好友后，缓缓开口：穆长老他陨落了。什么？南叶灵步子踉跄了一下，满脸惊愕。怎么会？发生什么事了？2个多月前，南嫣然压着怒火与心痛，将那场南国皇宫遭逢的劫难告知南叶灵。这事没必要隐瞒，南叶灵身为南国太子，有权知道。南叶灵听得悲愤交加，一股炽烈之意骤然自他身上散发而出，似在叫嚣着毁灭一切。尽管只有一瞬间，南嫣然还是捕捉到了南叶灵身上的变化。他再观南叶灵的修为，一阶灵宗。南嫣然记得南叶灵1年前与他道别时是3阶灵士修为，只1年时间便跨过了灵士境、灵士境，到达灵宗境，这进阶速度不可谓不迅猛。南嫣然不知道南叶灵有了何种机遇，只希望能对他无害。白翩翩担心地看着南叶灵。叶灵哥。南叶灵微微摇头，示意自己没事儿。他眼中的锋芒似能灼伤人，向南嫣然确认：五妹，组合者除了南雨荣，还有受他胁迫的灵一谷圣女，还有万镇宗少宗主。目前我尚不知那万镇宗少宗主为何要派人重伤并掳掠父皇。提到万镇宗，南嫣然便想起本该是万镇宗继承者的五师兄，眼神一冷。五师兄那个渣爹杀妻灭子，丧尽天良，渣爹和出轨对象生的坏种，又来祸害南国。他和五师兄上辈子是挖了渣男一家子的祖坟吗？白翩翩蹙眉道：现任万镇宗宗主与其夫人膝下有1子2女，长子兼少宗主楚傲寒，次女楚兰月，幺女乌兰黛。宗主夫妇对外宣称3个子女是收养的，但亦有传言楚傲寒3兄妹是他们亲生的。南嫣然眸内流露出一抹潮意，可不就是亲生的吗？南叶灵刚想说什么，忽然面色一变。南嫣然和白翩翩亦目露警惕，与南叶灵呈3角之势环顾四周。3人感觉到有2道凶煞之气正在急速逼近。须臾间，2个毫不掩饰凶煞之气的黑衣人一前一后堵住了南嫣然3人。2人戴着玄铁面具，一壮硕，一精瘦。你们是什么人？我可奉告。南嫣然眉头一挑，这声音他知道对方是谁了。南嫣然盯着壮硕的黑衣人，心中煞意燎原。此人不是别人，正是之前到他面前来自讨没趣的灵一谷守护长老枸杞。同时，这枸杞也是随南雨荣前去血洗南国皇宫的恶徒之一，云州学院的雷光石也为他所夺。在灵一谷时，南嫣然不好对枸杞下手，没想到枸杞居然又阴魂不散地出现在了他面前，且是来者不善的架势。这狗东西还真是一刻不作妖就难受，仿佛得了一种不犯贱就会死的病。南嫣然心念一动，寒水剑出现在他手上。此地并非灵一谷，既然枸杞自己送上门来，他说什么也要让他把命留下。皇兄，白姑娘，这2人就是灵一谷的打手，
不是受命于谷主夫妇，就是圣女叶欢颜派来的。撞的那个参与了血洗南国皇宫，他们的目标应该是我，不想让我参加明日的终极比试。南叶灵和白翩翩尚来不及震惊，枸杞二人就动了。属于灵王强者的威压如浪潮般的涌向南嫣然三人。枸杞二人手持长戟，挥出一道道凶猛的灵力攻击。玉现身于人前，拂袖一挥，枸杞二人的攻击瞬间消弭于无形。枸杞二人惊异不定地看着凭空出现的玉，一时不敢轻举妄动。如此轻飘飘地化解了他们的攻击，此人的实力该有多强？玉再一拂袖，这回对准的是枸杞二人的面门。枸杞二人脸上的玄铁面具碎裂开来。南嫣然看了一眼玉，他家男神真的很懂他的心思啊。没了面具遮挡，黑衣人的面容暴露在南嫣然的眼前。壮硕的那个一张阴森的王八脸，赫然是枸杞；精瘦的那个脸很陌生。南嫣然搜魂过南雨荣，掌握了他的记忆。既然陌生，说明南雨荣没见过此人。此人并非那10个去南国作恶的人之一。南嫣然瞬间对精瘦黑衣人失去了兴趣。玉，瘦的这个交给你，那个枸杞让我和皇兄亲自手刃。哪怕他与南叶岭的修为与枸杞隔了一个大境界，他们也要倾尽全力，让这个手染众多南国皇宫宫人鲜血的恶徒血债血偿。好。玉理解并尊重南嫣然的一切决定，反正只要他在，就绝不会让他有生命危险。南叶灵顾不得探究突然出现的玉是怎么回事，从南嫣然口中得知枸杞的罪行后，南叶灵只想让其付出应有的代价。听到南嫣然对玉说的话后，南叶灵踏前一步。五妹说的对，不亲自手刃他，我意难平。我与你们一起。不行！南叶灵和南嫣然异口同声，这是他们与枸杞的仇，怎能把白翩翩牵扯进来？白翩翩还想坚持，但对上南叶灵冷厉的眼神，终是妥协。枸杞二人的脸黑如锅底，这几人竟然当着他们的面商量着怎么处置他们。最让枸杞心惊的是，他竟然听到了自己的名字。枸杞死死地盯着南嫣然。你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而且此女和那少年一副与他有深仇大恨的模样。在此之前，他什么时候得罪过这两人？南嫣然持剑杀向枸杞，冰冷道：我怎么会知道？你猜呀。南叶灵的武器则是一杆通体为赤金色的长枪，锋锐射人的枪尖闪烁着幽冷的寒芒。枸杞忌惮地看了一眼玉，心中冷笑，如果那个男人不出手的话，凭着2个灵宗境的小崽子想杀他，痴人说梦。枸杞挥舞着长戟迎向了南嫣然兄妹。这时枸杞的同伴精瘦黑衣人惊恐万分的声音响起：枸杞，救我！枸杞循声望去，这一看他顿感头皮发麻。只见精瘦黑衣人不知被什么力量驱使着，如冲天炮一样扎向长空。他的身影很快变成了一个小点点，接着那小点点仿佛受到了大地的召唤，又急速坠落。那样的高度，这要是与大地来个亲密接触，灵王境修士的肉身强度也是扛不住的，必然是粉身碎骨的下场。枸杞吞了吞口水，收回目光，不去看同伴那已经注定的结局。兄弟，不是我不救你，我救不了啊！精瘦黑衣人在下坠中撕心裂肺的大吼：尊驾饶命，饶命啊！我们此行的任务并不是要杀了谢意，而是让他受点伤，没法参加明日的第4轮比试而已。尊驾，我们真的没想杀谢意啊！玉凌风而立，不为所动，淡漠的眼底不含一丝情绪。白翩翩气笑了：哼，没想杀人，只是让仙一受点伤，伤的没法参加比试，怎么也得是重伤吧？为自己开脱，也不找个好点的理由，我呸！在白翩翩话音落下之际，砰的一声巨响，精瘦黑衣人在极致的恐惧中坠地，地面被他砸出了一个巨坑。生机断绝的他算是挖了个坑把自己埋了，
而枸杞已经和南嫣然兄妹交上手了。同伴的凄惨下场让枸杞知道他已是瓮中之鳖，那个恐怖的男人绝不会坐视他杀了这2个不知道跟他有何仇怨的小崽子。要想安然脱身，唯有擒住这2个小崽子中的一个，当作人质，威胁那个男人放他离开。打定主意之后，枸杞把重点放在了南嫣然身上。很明显，那个男人最在乎的是此女。瞧见枸杞眼里的算计，南嫣然哪能不知道他的意图。腾腾、小兵、团子，这次并非同境界中的越界对敌，南嫣然是4阶灵宗境修为，若枸杞是9阶灵宗境巅峰修为，南嫣然亦有把握自己一个人便可对付。但枸杞是高出他一个大境界的3阶灵王境修为，经受过竞技灵王境的雷劫洗礼，对战枸杞，南嫣然不会拖大，他的所有底牌该出就出。主人，我们来助你！千机魔藤、小团子、小兵映照而出，铺天盖地的藤蔓以摧枯拉朽之势从各个角度袭向枸杞，藤蔓上的利刺泛着令人不寒而栗的幽光。身为幻兽的小团子则为枸杞编织重重幻境，引动它产生一个又一个的幻觉。小兵翅膀一扇，冰雾弥漫开来，方圆几里沦为冰雪世界，寒气刺骨，漫天冰凌射向枸杞。南嫣然释放出庞大的精神力，对枸杞施展精神攻击，同时运转流星身法，身如鬼魅，以目前掌握的离尘剑法前3式招呼枸杞。南叶灵一轻喝一声，赤烈！一只乌鸦应声而出，赤烈来也！显然，这名为赤烈的乌鸦是南叶灵的灵宠。一团团金色火球由赤烈口中吐出，砸向枸杞。至阳至刚的金色火球蕴含着能焚烧万物的恐怖威势。南叶灵手中的长枪上亦裹挟着炽烈的惊艳，枪法刁钻，横扫八方。枸杞的脑域被南嫣然的精神力入侵，这会儿他脑袋的难受程度是他平时犯偏头疼的100倍。疼也就罢了，枸杞感觉到自己的意识开始逐渐混乱。这是精神攻击。感觉到这一点，枸杞一边跟入侵自己脑域的精神力对抗，让自己保持清醒，一边应对南嫣然兄妹以及兽兽们的攻击。千机魔藤刀枪不入，水火不侵，枸杞无可奈何，只能一次次将魔藤轰退，不让他们近身。小团子的幻境虽无法困住枸杞，几乎是刚编织出来就被枸杞识破，但胜在多呀。枸杞破一个幻境，小团子立马就又给他补上，为的就是阻碍他的行动。本就遭受精神攻击的枸杞，再被一个又一个幻境骚扰，即便他凭着与南嫣然的实力差距，未能精神混乱陷入幻境，但一瞬间的精神恍惚总是有的。这时候枸杞的行动便会有所迟滞。南嫣然和南叶灵抓住枸杞每次行动迟滞的时机，给他身上添伤。更让枸杞雪上加霜的是，尽管他避得开小兵和炽烈的攻击，却避不开两兽带来的冰火两重天的环境，极寒与极炎交织，若是凡人踏入此等环境，必会瞬间丧命。枸杞虽是修士，经受过灵王境的雷劫淬体，但此等冰火之境并不是他单凭肉身和意志可以硬扛的。为了抵御极寒与极炎，枸杞丹田里的灵力疯狂消耗。枸杞想杀了小兵和炽烈，破了这冰火之境，奈何两兽机灵得很，压根儿不给他靠近的机会。加上南嫣然和南叶灵持续不断的攻击，使得枸杞无法专心对付两兽。枸杞心中恨极，这两只兽绝不是普通的冰系和火系灵兽，普通的冰与火带来的冷和热是不需要我这般消耗灵力来抵御的。那只乌鸦，莫非是太阳神鸟三足金乌？它喷出的火是太阳真火。另一只鸟更可怕，它释放的冰雪竟然比太阴之力还要阴寒。小兵服用了幻形丹，现在是以普通灵鸟的外形出现在人前，否则枸杞定能认出它是天地孕育而生的神兽冰鸾神鸟。缠斗了半个时辰，枸杞和南嫣然、南叶灵皆有负伤。
只不过枸杞的伤比南嫣然兄妹严重多了，他身上的黑衣已被鲜血浸透，枸杞的自信逐渐被击溃。一开始他并未将修为低自己一大截的南嫣然兄妹放在眼里，却怎么也没想到这对兄妹竟然如此狡猾难缠。枸杞意识到这样下去不行，不仅抓不到其中一人当人质，还会因为抵御这冰火之境而耗尽灵力，一旦灵力耗尽，他便只能任人宰割。枸杞面目狰狞，眼底浮现孤注一掷的疯狂。这种境地，他要想活命，唯有赌一把了。注意到枸杞的异样，南嫣然眼神一凛：“皇兄小心！”他这是我要你们全都神形俱灭！一块雷光缭绕的紫色石头出现在枸杞手中，南嫣然盯着那石头，嗓音冰冷：“雷光石！”枸杞哈哈大笑，笑罢，眼神阴鸷地瞪着南嫣然，咬牙切齿：“认得这东西，原来你是那云州学院的人。”南嫣然冷眼看着枸杞，没做声：“想拿回这东西啊？做梦！”他没那么天真，即便他奉上雷光石，对方也不会放过他。既然如此，那就拼了。对雷光石，枸杞又爱又恨，爱的是雷光石能召唤天雷，恨的是召唤来的天雷压根不受他掌控，敌我不分，连他一起劈。得到雷光石以后，枸杞只使用过一次，那一次他一直想除掉仇敌被天雷劈得神形俱灭，而他虽然好运捡回了一条命，却也受了重伤。在那之后，枸杞没敢再用雷光石铲除异己，怕连自己也给一并铲除了。这段时间，枸杞一直在琢磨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却没半点头绪。他想过炼化雷光石，那样的话，召唤来的天雷或许不会连他一起劈，但试过各种各样的炼化之法，都以失败告终。他根本炼化不了雷光石。如果不是面临毫无退路的绝境，枸杞是不会冒险动用雷光石的。召唤天雷，生死各一半几率，但不召唤天雷，他今日必死无疑。枸杞朝南嫣然几人狞笑：“你们就好好尝尝天雷的滋味吧，就算我死，你们中也必定会有人为我陪葬。”对方不可能4个人全都能在天雷下保住命吧，必然有人殒命。说时迟那时快，枸杞将丹田内剩下的灵力尽数灌注到雷光石上，雷光石吸收的灵力越多，召唤的天雷数量越多。望着头顶天空迅速汇聚的暗紫色雷云，枸杞的表情惊惧中又带着一丝畅快。不给我活路，那就一起死吧！枸杞得意地看向南嫣然4人，想要在他们的脸上看到惊恐的表情，结果却让他失望了。4个人没一个在怕的，尤其是南嫣然的眼神令枸杞尤为愤怒，那是看一只可怜的臭虫的眼神。南嫣然冷冷一笑，枸杞妄想利用雷光石召唤天雷来对付他们，博一线生机，那可真是抱歉了，因为承受天雷大礼包的只会是他一个人。这种时候随身空间就派上用场了。南嫣然递给玉一个眼神，玉了然，媳妇儿这是让他进空间暂避。虽然他不会有什么事儿，用不着避，但也不会待在外头帮枸杞分担一半天雷。雷声轰鸣，南嫣然和南叶岭将各自的兽首收回契约空间，回到白翩翩身边。南叶岭眉头微拧：“五妹，雷光石是什么？他这是要做什么？看起来也不像是要晋级的样子。”“他在找死，我带皇兄你和白姑娘去个地方，在那里跟你细说。”“好。想跑？你不想要雷光石了吗？”满眼硬度的枸杞嘴唇勾起一抹阴恻恻的笑容，抬手用力一抛，将雷光石往上空的雷云扔去。南嫣然想也没想，飞身而起，于半空中截获雷光石。与此同时，第1道天雷降临，碗口粗的紫色雷霆首当其冲，落在离雷云最近的南嫣然身上。雷霆游走在南嫣然全身，
他的体表往外渗出了一颗颗细小的血珠。玉瞬间至南嫣然身边，眼中暴力与心疼交织。冉冉，你……责怪的话终是不忍心说出口。南叶灵和白翩翩紧随而至。五妹，仙衣，去死吧，都去死！被雷劈是什么感觉？南嫣然的感觉是没有感觉。明明雷霆虐身，体表出血，南嫣然却感觉不到一丝疼痛，就好似丧失了痛觉。南嫣然朝玉和南叶灵二人摇头：“我没事，一点也不痛，真的。”就在这时，南嫣然手中的雷光石在触及他的手渗出的血后，爆发出一道耀眼夺目的紫光。那道紫光闪电般的没入南嫣然的眉心，而没入了紫光的雷光石化为齑粉，随风消散。南嫣然顾不得惊异雷光石的异变，第二道天雷来临。南嫣然鬼使神差地指向枸杞，冷喝道：“劈他！”下一瞬，枸杞的惨叫声响起。见状，南嫣然和南叶灵、白翩翩大感惊讶。玉若有所思，为了证明天雷劈枸杞不是巧合，在第三道雷降落的时候，南嫣然重复了一遍之前的操作，劈他！枸杞再次被天雷光顾。枸杞也看到了雷光石发出的紫光没入南嫣然眉心之后化为齑粉的一幕，他既震惊又不甘心，目眦欲裂。你竟然炼化了雷光石，凭什么？你到底是什么人？南嫣然面色微凝，他炼化了雷光石，是因为这样天雷才听他号令吗？枸杞此刻后悔莫及，他不该把雷光石丢出去的，反倒意外成全了此女。然而世上没有后悔药，枸杞只能绝望地在天打雷劈中迎接自己的结局。在第10道天雷降下时，被劈成焦炭奄奄一息的枸杞再无抵抗之力，肉身崩灭，魂飞魄散。南嫣然趁枸杞还没死时，让七色魔莲搜魂了他，确定了他此时是奉叶欢颜之命来的。倒确实如金兽黑衣人之前所说，叶欢颜没下杀令，只要他伤得参加不了明日的比试就行，并非叶欢颜不想要他的命，而是还对他有所图。枸杞一死，雷云却并未散去。南嫣然不知道枸杞给雷光石灌注的灵力，使得雷光石召唤来的天雷总共有多少道。剩下的天雷，南嫣然不想浪费，用来淬体也是好的。玉哪能看不出南嫣然的意图？这回他并未阻拦，男人骨节分明的大手牵起少女的小手。冉冉，我陪你一起。好啊。南叶灵和白翩翩得知小两口要迎接剩下的天雷，彻底不知道说啥了。白翩翩喃喃：这一天过得可真是惊心动魄呀。南嫣然和玉于空中并肩而立，衣袂飘飘，雷霆环绕，场面说不出的震撼又唯美。一道道天雷临身，南嫣然依旧没感觉到疼痛，别说皮开肉绽了，体表都不带渗血，半点伤都没有。倒是他的修为境界有了松动。玉虽不像南嫣然那样丧失痛觉，但几道天雷还不至于让他受伤。10道天雷过后，雷云散去，南嫣然顺利进阶，已是5阶灵宗。他给自己施了个清洁术，除去身上的血气，和玉回到地面。南叶灵微笑道：恭喜五妹因祸得福。事情发展到现在，他也大概知道了那名为雷光石的石头的用处。南嫣然想到自己什么都没做，就莫名其妙地炼化了雷光石，不由得叹了口气。因祸得福是没错，可雷光石并非他的所有物，而是云州学院的，这一下要如何向院长云老交代啊？白翩翩环顾着一片狼藉的此地，咦了一声：仙一，你那只鸟是什么神鸟啦？赤离的太阳真火都灭了，它的冰还没化。太阳真火？给玉解除阴阳咒所需的几样东西，还差赤阳草、太阳真火、太阳之体的一缕本源，
而南嫣然目光转向南叶灵，心中的小人在激动地翻跟头。太阳真火竟然在皇兄这儿，这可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南嫣然的心中不禁浮现出一个更大的猜测：皇兄他有没有可能是太阳之体？对于南嫣然灼灼的目光，南叶灵面露不解。五妹怎么这么看着我？皇兄，你的兽兽外形似乌鸦，身负太阳真火，莫非是太阳神鸟三足金乌？正是。南叶灵之前也是想跟南嫣然说说自己的际遇，但被枸杞二人的到来打断了。南嫣然心中生出一丝期待，那皇兄可是太阳之体？我也是在意外契约了赤烈后，从他口中得知自己是太阳之体的。在赤烈的帮助下，我找到了适合太阳之体的修炼方式，是以修为在这一年突飞猛进。原来如此，南嫣然为南叶灵感到高兴，当然他也为自己和玉高兴。都老兄老妹了，南嫣然也不扭捏，直言道：皇兄，我有一事相求。五妹，都是一家人，什么求不求的，能帮得上你的我一定会帮。我想要皇兄的一缕本源，以及炽烈的一缕太阳真火。南叶灵没问南嫣然要这两样东西做什么，直接一手敷于丹田处取本源，一手施出一缕太阳真火。他与炽烈有契约关系，自然也能随意的收放太阳真火。多谢皇兄。南嫣然将南叶灵递来的那缕本源和太阳真火收好，玉当然不会干看着，什么都不做。毕竟南嫣然这么忙活，都是为了他。他指尖一动，一道灵光飞往了南叶灵立于身前的长枪。灵光没入枪身的刹那，长枪嗡鸣颤动起来。南叶灵诧异地看了一眼玉，又看了看自己的赤焰枪。这……本君的回礼。南叶灵很快知道了玉所说的回礼是什么了。赤焰枪停止嗡鸣颤动后，一道不辨男女的童声响起：主人。稳重如南叶灵此刻也石化了，他的赤焰枪说话了。南嫣然也愣住了，反应过来后笑睨了玉一眼，这家伙可真是能为万物开灵智了不起啊。白翩翩都惊呆了，赤焰枪竟然诞生灵智了。无灵智的器物自身等级永远固定，而生了灵智的器物，勤加修炼的话将有望晋级。器物等级为凡器、灵器、圣器、神器、至尊神器，其中灵器的品质从低到高有黄、玄、地、天4个等级。赤焰枪为天阶灵器，若能晋级便是圣器了。至于再往上的神器，白翩翩不敢展望。天阶灵气在九州都不多，更别说神器了。赤焰枪戳了戳石化的南叶灵：主人，你是不是高兴傻了？赤焰，我……南叶灵心中自然是惊喜的，但还是震惊居多。他不可思议地看着玉，这个男人的外形之出色，毫不逊于妩媚，轻松镇压了枸杞的同伴。由此可见，实力亦深不可测。以上至少还能在正常理解的范围之内，但给无灵智之物开灵智，这正常吗？南嫣然牵着玉的手：皇兄，白姑娘，给你们正式介绍一下，她是我的道侣灵玉。我们已经见过父皇了。提见过家长，自然是为了让南叶灵安心。玉朝南叶灵二人略一颔首。每次南嫣然对他的亲友介绍他时，他的心里都会产生一种难以言喻的幸福感。林公子。南叶灵二人礼貌地打招呼。南叶灵倒没什么不安心的，他知道南嫣然极有主见，才智无双，他喜欢的人用不着他来把关。他和白翩翩也是，彼此认定了，不后悔就行。令赤焰枪诞生灵智，不知林公子是如何做到的？天赋神通。南叶灵和白翩翩相视一眼，天赋神通，也就是说与生俱来的能力。这种能力也真是逆天了，万物该多稀罕他呀。南叶灵深吸口气，感叹道：
林公子其实不必为五妹回礼，我身为兄长，帮五妹一点忙也是应该的。皇兄，玉说了是他的回礼，与我无关。总之你值得，不用过意不去。南叶灵失笑，这份回礼是退不回了。赤焰枪灵智都开了，总不能再给他灭了吧？南叶灵收起赤焰枪，不再纠结欲回礼之事。四人继续往神都城中心而去。路途不远，四个人也就没有御空飞行，而是边走边聊。主要是南嫣然和南叶灵在聊。南嫣然怕南叶灵不顾中州学院的学业，在炼丹师大比结束后要陪他回灵医谷，因而并未将在灵医谷禁地中看到的阿扎氏以及自己与妖族太子图相结盟欲颠覆灵医谷的打算告知于他。南嫣然只说自己潜入灵医谷是为了利用圣女叶欢颜查出其表哥万正宗少宗主楚傲寒为何要打父皇的主意。毕竟那鸠占鹊巢的少宗主与南文天都差了辈了，也没有过交集，哪儿来的仇怨？这一点着实令人费解。若说是楚鼎天夫妇授意楚傲天干的，可南文天并未踏足过中州，压根不认识他们。南叶灵目光沉沉，对灵医谷和万正宗这两个享誉中州的大势力的印象跌至谷底，愈发坚定了要变强的决心。若他足够强，又怎会让父皇被恶徒伤害，家园被践踏，更不会在事情发生后因为力量悬殊无法在第一时间报仇，让这一切的主使者付出惨痛的代价。得知南嫣然在灵医谷只为查出父皇遭难的真相，而不是行别的冒险之事，南叶灵的眼里担忧稍减，但他仍是不放心。五妹，你把我也带进灵医谷吧，我们一起查。不用，我自己可以的，还不至于要皇兄你抛下学业来相助。南叶灵从南嫣然平静的语气里听出了不容置喙的意味，他知道南嫣然心意已决，不会再更改了。那五妹，你在灵医谷万事要小心，一切以自己的性命为重。若实在查不到，也别勉强，君子报仇10年不晚。我有分寸的。若有需要，可以随时联系我。好。聊着聊着，神都城中心到了。灵南楼和原来客栈位于同一条街道上的街头街尾，南嫣然同南叶灵、白翩翩也到了分开的时候。话在路上已经说得差不多了，简单道别后，两对恋人各回各的住处。灵南楼顶层5楼，除了许多雅间，还有一块宽阔的公共区域，各项休闲设施齐全。南嫣然一回来，便见药王和无涯老人正在对弈，穆婵娟则捧着一册画本子看得投入。此情此景令南嫣然不由得莞尔，有种岁月静好的感觉。与穆婵娟他们共进晚膳后，南嫣然回屋歇息。说歇息也不是，南嫣然准备探究探究自己炼化了雷光石是怎么一回事，那道飞入他体内的紫光是什么。南嫣然盘腿坐于蒲团上，闭上眼睛，沉静心神，内视丹田。他能感觉到丹田里多了一样东西，想必就是那道紫光。不过实际看到的情况让南嫣然有些意外，紫光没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块类似于果核的紫色晶核。紫晶核静静悬浮着，周身雷霆环绕。那环绕着紫晶核的雷霆跟南嫣然不久前经历过的天雷有些不同，颜色更深，是深紫色，边缘是黑色。紫晶核似感觉到了南嫣然的关注，忽然旋转起来，无数深紫带黑色雷霆瞬间遍布了南嫣然的体表，包括面部。他整个人笼罩在雷光中，雷霆游走于他的体表，看着既骇人又有种诡异的美感。某一时刻，南嫣然睁开了眼睛，他的眼中亦有雷霆闪动。看着如此雷人的自己，南嫣然语气有些无奈。好了好了，别玩了。话出口，南嫣然猛然一惊，啊，我为什么要这么说？好像完全没有经过大脑思考，这句话就冒出来了。而在南嫣然的话音落下之后，她身上的雷霆随之消失不见。南嫣然表情顿时有些古怪，乖乖，这么听话懂事的吗？
南嫣然再度内视丹田，就见紫金河已经停止旋转。他好奇地呢喃道：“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呢？”紫金河动了动，又有要旋转的趋势。南嫣然眉心一跳：“哎，停！我错了，你不是东西。”紫金河自闭了。南嫣然忍俊不禁，想到什么，他心中一动，当即抬手释放雷灵力。不出所料，原本与其他雷系灵修一样的雷灵力已经被深紫带黑色的雷霆取代。南嫣然一瞬不瞬地盯着掌心跳跃的雷霆，面露沉思。他能感觉到这与天雷有些不同的雷霆威力更甚于天雷，比天雷还恐怖。南嫣然喃喃，心中不可谓不惊异。修炼之途是不断的向上攀登的过程，攀登到了一定高度，便会迎来雷劫。一道道降下的天雷，检验渡劫者的修炼成果，改造他们的肉体凡胎。渡劫即肉身逐步脱胎换骨的过程，挺过去了，自然晋级成功，长修为，寿数增加，肉身得到质的改变。挺不过去，轻则重伤，修为倒退，重则修为尽废，生死道消。对万界修士来说，天雷神圣而可怖，公平公正乃天道的化身。南嫣然深吸口气，现在能召唤并号令天雷，威力在天雷之上的雷霆出现了，还成了他的掌中之物。南嫣然虽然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把雷光石给炼化的，却清楚一点，此等至宝是断不可能随便认主的。他与丹田里的紫金河定然存在着某种关联。不过南嫣然并不会因此就不给云州学院交代了，待此间事了，该有的补偿他是不会吝惜的。南嫣然将紫金河的存在告知玉，期待地看着自家男人：“你知道这是啥雷吗？”玉目光停留在少女饱满的红唇上，喉结轻轻滚动了一下，抬手将人从蒲团上抱起来，往床榻上走去。南嫣然嘴角抽了抽：“我在问你话呢。”“可我想问你，很想。”“你先回答我再……”南嫣然余下的话被玉一吻封缄，两个人倒在榻上，翻来覆去的亲了许久。火热的吻结束之后，玉抚摸着怀中人绯红的面颊，吐出4个字：“寂灭陨雷。”“寂灭陨雷？展开说说。”“没了。”南嫣然抬手在男人那张颠倒众生的脸上戳了戳：“合着你只知道个名字啊？”“嗯。”“那你还亲这么久？”他还以为这厮知道的很多，等不及说完，先轻轻再说，感情他只知道这4个字。玉长眉微挑：“很久吗？”对上男人明显意犹未尽的眼神，南嫣然选择沉默。论耍流氓，他实在耍不过这厮。